凡事都能。OK， 所以孩子的父亲立刻喊着说：怎么样？我信，但我信不足，求主帮助我。耶稣看见众人都跑上来，就斥责那污鬼说：你这聋哑的鬼，我吩咐你从他里头出来，再不要进去。那鬼喊叫时，孩子大大的抽了一阵风，就出来了。OK， 讲到这边讲到怎么样？关键在哪里？关键在于唯有那个父亲相信污鬼，相信唯有那个父亲相信，即使他说我信不足哦，但是主哦，我愿意相信，Amen。说我愿意相信，但是我信不足，耶稣知道。但是你只要愿意相信，信足不足，耶稣知道。但是你愿意相信是一个关键。他说我愿意相信，但是我的信不足的时候，耶稣基督就能够在这行大的神迹 ，Amen 呀。于是污鬼呢就被赶出去了。哈利路亚！大声说，因着信，我能赶走魔鬼。OK， 这个经文呢，大家没有写。那个书里你翻开马可福音16章，我们来看马可福音16章，书里念就好了。哈利路亚！耶稣告诉我们，所有的基督徒，包括你是属神的孩子，你的生活并不是无聊的，你并不是那个单调的，神给你多彩多姿啊 ，Amen。跟你们讲，神要你多彩多姿。基督徒的生命绝不是软弱无力的。马可福音16章16节，书里翻到了没？好，马可福音16章16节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找到了。好，请助理念马可福音16章16节，一直念到结束，预备，请。信而受洗的必然得救，不信的必被定罪。信的人必有神迹随着他们，就是奉我的名赶鬼，说新方言，手能拿蛇，若喝了什么毒物，也必不受害，手按病人就好了。这边讲到，当基督徒相信神迹奇事随之而来。我看过许多人按为病人按手祷告却无动静，因为他们的内心怎么样？是内心深处并不相信病人会得医治，但是当你相信的时候，病就能够得医治。Amen。要大家跟牧师说，因着信，就能行出神迹奇事。最后一个例子，约翰福音第5章。约翰福音第5章跟得救有关系。约翰福音5章24节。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，那听我话又猜信我来者的，就有永生，不至于定罪，是已经出死入生了。耶稣说我们能够有永生，他说我们会得救。那么怎么样才能够拥有呢？透过相信。他说你若相信，就有永生。OK， 跟你旁边讲，你若相信，就有永生。大家跟牧师说，我得救。是因为我相信。OK， 我们谈到哪些？得救是因着信，行出神迹奇事是因着信，赶鬼是因着信，祷告蒙应许是因着信，病得医治是因着信。注意，信心的确是从听到而来，但这还不够哦。耶稣在这解说得很清楚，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，那听我的话又相信的 ，OK， 听到是一回事哦，听到是一个层次哦。但是是听见又相信的 ，OK， 所以听见又相信的时候，事情就行出来了 ，OK。所以我们看一下，跟隔壁说，你相信神的话语，你听见神的话，还要相信神的话语，哈利路亚。所以我们必须接过来，我们看，我们必须相信什么呢？大学教授会告诉我们，现代人文哲学的说法是，信什么都无所谓，只要信就好。因此，如果你相信讲台是上帝，那么这个就是上帝啦。如果你相信吉他贝斯是上帝，吉他贝斯就是上帝啦。信什么都无所谓，只要信就好。但是牧师跟你讲，任何的事情都不能够远离真理，任何的事情都不能够让你引导你到错误的方向。相信正确的事非常的重要，错误的信念会带来毁灭。但是你必须相信正确的事情。什么是相信正确的事情呢？这边讲到，信道是从听道而来，听道是从基督的话而来，所以相信和神的话有关系。跟你们讲，相信和神的话有关系。相信和神的话有关系。OK， 这是圣经，这是神的话。所以跟着牧师大家一起说，这是圣经。这是圣经。圣经说我有什么？圣经说我有什么？我就有什么？就有什么？圣经说我是谁？圣经说我是谁？我就是谁？我就是谁？我能成就什么事情？我就能够成就什么事情？我就能够成就什么事情？
圣经，改变我的生命，完成我的命定。好了，对不对？这就是圣经哦。OK， 如果你相信圣经神的话语的时候，那么就是信心的表现。相信神的话，就是信心的表现。诗篇12篇第6节，还没讲到。耶和华的言语是纯净的言语，如同银子在泥炉中炼过7次。整本圣经里面没有一个字不纯洁的，神的话是纯净的，他从未说谎。所以提摩太后书3章16节到17节，大家跟着牧师一起来念。3章16节、17节，预备起。圣经都是神所默示的，于教训、督责、使人归正、教导人学艺，都是有益的，叫属神的人得以完全，预备行各样的善事。OK， 神的话是纯净的，圣经的话绝对完美无瑕。神是心口合一的神，我们绝不能扭曲神的话语，以迎合我们的生活方式或我们的传统。所以这非常重要哦。反倒我们应该以生活方式和传统必须符合神的教导，知道我们这意思吗？有很多人会扭曲神的话，来迎合自己的生活方式，来迎合传统。但是不，我们要改变过来，让神的话 ，OK， 让我们的生活方式跟我们的传统来迎合，或者是来复合，来适合神的话 ，Amen。这是一个重要的一个态度 ，OK， 好，现在我再跟你讲，有很多人会想到，相信神的话，相信与神的话息息相关。再深入一点哦，相信神的话是什么意思呢 ？OK， 有些基督徒说，牧师，我好相信神的话，他们一副痛苦的表情哦。OK， 说我相信，好像上厕所不大顺畅的感觉啊，知道吗？我相信，知道吗？不是这样子的，有点激动。我相信，我非常相信神的话语。还有人非常感动的，主啊，非常的相信。OK， 牧师跟你讲，怎么样才是相信神的话呢？跟你的声音无关，好不好？不管你怎么表达，跟你的声音都无关嘛。OK， 不管你讲得多激动，怎么样才是相信神的话语呢？牧师简单的说，让你永远不会忘记了。相信神的话，就是决定委身神的话语，决定委身神的话语。神怎么说我就怎么做，神要我怎么改变我就怎么改变，神怎么摸索我就怎么被摸索。Amen， 就是决定委身神的话语，就是相信神的话吗？决定委身于神的话，大家说决定。大声一点，说决定。相信神的话就是决定委身于神的话。说得更清楚一点，相信神的话就是下定决心去接受神所说一切的话。大家说下定决心。当你下定决心接受神的话语的时候，你的命定在神的话语里面，神一定会指引你、带领你完成你的呼召，完成你的命定，一定可以的。因为你相信神的话，神说那敬畏我的，就是爱我、祝福我的人，他会在我的话里面，我要指示他该行的道路，神会带领你，就让牛奶与蜜之地。Amen。跟我们来看一下雅各书1章，雅各书1章第6节到第8节，这里讲到信心。只要凭着信心求，一点不疑惑，因为那疑惑的人就像海中的波浪，被风吹动翻腾。这样的人不要想从主里那里得到什么。心怀二意的人，在他一切所行的道路上都没有定见。耶稣怎么说？耶稣怎么说的？你若想得着，就先得相信。换句话说，不相信就没办法得着喽。雅各真的是雅各书哦。雅各就进一步的解释，为什么没办法得着呢？因为心怀恶意。不信的意思就是心怀恶意，无法下定决心接受神的话语。你无法下定决心，你心怀恶意，你似是而非。OK， 但是神说不，你就是必须要专注、专注、专一的。所以，当你无法下定决心接受神的话语的时候，不信，那个就是不信，就是怀疑神的话语，就是心怀恶意。所以雅各非常的了解这一点，因为他挣扎多年，难以下定决心。牧师跟你讲，雅各是耶稣的亲生兄弟哦，他和耶稣一起长大。约瑟与玛利亚是耶稣与雅各的父母亲，你能想象吗？雅各曾经看见耶稣吐奶，然后小时候 baby， 耶稣 baby 啊。